望仲從一開始，那年追風找到天使，願奉獻，卻想厭像停電，在那天離開得很遠，但我知無可避免，人在變，情難見真言。那年那首歌，你在唱嗎？再沒有漩渦闖入過耳朵，你留下很多記憶的感覺，我顯得冷漠，全因這種錯覺。